这一次的病毒绝大部分 99.5% 都是轻症无症状，所以我们从这样的经验里面，我们会逐步来应对，不会像上海这样的封城，但也不会要立刻脱掉口罩，不做防疫措施。接着有大量的快筛剂、药品、疫苗都会进来，为下一阶段的开放做准备。我们会以缩短隔离的时间、缩小隔离的项目，会从各方面来逐步的让人民能够够越来越正常的生活。